要什么啊姐？ 4个猪蹄。别不好意思了，搞得我瞬间脸都红了。4个猪蹄啊。1个鸭胗。等一下啊，我数学不好，我一个一个的算。几个鸭胗？5个。5个鸭胗。还有鸡爪。鸡爪要几个10个吧。 10个。1、2、3、4，把猪脚切一下。4啊，5、6、7、8、9、10啊。这又是大顾客，对。那个牛肉。姐，你是哪里的？广西的。也是广西的。他们一起的，跟他们。牛肉多少？这块还是这块？这块是吧？还有呢，要不有个呢？要那块的。要这块带筋的。啊，对。好，34。要点蔬菜，我们只要那个。啊，只要哪个？藕跟那个海带。藕片多一点还是少一点？多。不用切了那个。我们藕片不用切啊。多，我们藕片要多。还有莴笋。莴笋是吧？对。就这个是吧？莴苣。对，放多一点。好了啊。放多一点可以吗？不可以啊，必须可以啊。分开装啊，这个。对呀。光头卷。好了啊。能不能跟我？啊，能不能跟我？那你吃，要不要？一局都能啊，一局都能。要猪头肉。猪头肉是吧？好。这个藕片放多一点。还要。还要一片的不够。行。不用切的。不用切是吧？好。另外一个车队的，我们这又是另外一个车队的。啊。藕片给你多来一点啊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好了啊。19啊。加一个猪头肉。猪头肉是吧？要多少？分开的，1整块就这个嘛。分开，猪头肉就装。猪头肉分开装上。分开装嘛。分开拌是吧？太小了，有没有多一点的？你要多一点的。有没有猪啊？我有猪鼻子。那就都给你嘛。还有吗？减24。没得了。没得就留点，然后没有了。没有，我等下叫他出第2锅。可以了，不用了，留一点。可以了啊。要32啊。2个那个干豆，2个干豆。切一下啊，干豆要切啊。可以了啊。那个猪脚要拌不？拌了。给他吗？居间。这个猪头肉要分开拌是不？对，那个我们的都是这个不拌了，猪脚不用拌啊，直接装起来好吧？一共是243啊。来，牛肉给我放这里面，那猪脚直接给它装起来。好的。正常拌了姐。微辣。微辣是吧？不要那个蒜泥。不要蒜泥是吧？好。一汽修改2管43元。8个来了是吧？你们过来就为吃我这一口卤菜啊？对啊。真的假的哟？他们酒店一报60块。知道我每天在这里出摊是吧？把这个拌切一下啊。来姐，先给你拿一袋啊。猪头肉给你单独拌啊。那边猪脚在那边啊。猪头肉也没了是吧？这个正常拌是吧？等一下我要找一下啊，哥。我是一个我直播间的粉丝，叫我到你这来买。你直播间的粉丝叫你过来买是吧？对，特意来放进来，找筷子。给他跑一趟，因为他快要生了，在家里。哦。这个太可以了。好。去把第2锅抬出来。天天刷你的视频啊，看。天天刷我的视频是吧？然后的话，我也是今天特意过来给他完成他这个心愿。好，自己直接拿啊，全部拿走都行，哥。小雪，不好意思啊，咱们猪头肉可能没有了哈。有的，第2锅出锅了啊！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啊，拜拜。你今天都要什么哥？拿一个这个肠，一根肥肠。对，然后一个香肠。
一个香肠10块啊，一个香肠。还有什么？这个是怎么办？排骨，排骨怎么办？要几根？68一斤。拿一斤拿这一块吧。拿这个是吧？再弄点40啊，39啊。还有什么？腐竹，然后海带，黄瓜多弄点吧。黄瓜多弄一点。对，然后那个面筋，豆皮，西兰花，好了吗？可以了。 17啊，一共76啊，哥。拌的话是正常给你拌吗，哥？正常拌是吧？好。辣少一点吧。辣的话少一点是吧？好，那我给你拌微辣，好吧？给你拌微辣啊。微辣嘛，给你拌的就是微辣啊。来哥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要什么姐？小肚不开钱。好，半个红肠。还有嘞？2个鸡爪。哪个？海带。木耳。西兰花。哪个？黄瓜哦，听成皇冠了。8啊。多少钱呢？17块钱啊，正常拌吗？多放一点香菜。多放点香菜是吧76对吧？对，76啊，哥。多放点香菜，给你抓一把啊。好嘞，好嘞，慢点啊。17啊。恭喜收款17元。收到了啊，姐。来，姐拿好啊，好吃再来，拜拜。要什么哥？牛肉一点，牛肉要多少？一半。这样了啊。可以。这个1半啊。猪耳朵。21块8，21。猪耳朵半个啊。可以。做的可以。然后13。豆角。干豆1个了。对，还有一个猪脚。1个猪脚是吧？对，还有3个鸭胗。好，稍微等一下。跟那个半根红肠，3个鸭胗，1、2、3。鸭肠不要。好了吧？蔬菜要哪个？要海蜇丝。西兰花。海带。再抓一点这个。面筋是吧？对。可以。然后小朋友吃微辣。都微辣了，好吧？90啊。你岳母大人天天叫你来买是吧？啊，对啊。命令性的，指定要我家是吧？对。你们是这边的吗？对。上海的阿姨就看了你的，就一直要，她说好吃。在上海就开始看是吧？我一个上海的阿姨看了你，她说支付宝大账90元。好，收到了啊，哥。你要请人呢，这个速度。啊，没有，他在吃饭。你是全国巡摆吗？没有啊，我现在一直就在江西景德镇呢。就是定点在这里了。对。人家鸡排队一样。你这里招商吗？我这不算的。不招商。对。多放点香菜哈。多放点香菜是吧？好。辣椒少放点，少放点。那就小米辣就不放了嘛，好吧？放一点点。辣油可以多放一点。好，那辣油是香的，香菜多放一点嘛，对吧？对。辣油这样啊。好。给你拌的就是微辣啊。
600多吧。等下我找一下啊，目前我还不清楚，我看到我这旁边的应该是没有了。来姐，拿好，好吃再来啊！你要什么姐？猪耳朵。猪耳朵还真没有了。哦，那我要一个鸭胗，那个是鸡胗鸭胗。鸭胗搞个3个了。鸭胗3个。鸡爪搞个4个。鸡爪搞个4个是吧？猪小搞1个了。好，稍微等一下，1、2、3、4啊。猪蹄1个啊。然后这个鸭肠搞一点。鸭肠搞一点，这样吧。可以。好。 9块啊，好了是吧，姐？再搞个豆角吧。干豆1个是吧？好，那刚好是60啊。没有，那边不看。你先看吧。高铁那个豆那个是什么？云丝吗？只要云丝是吧？云丝还有藕了。藕叶。一点点好吧？可以，海带了。海带了。还有那个脆脆的是什么？这个是吧？海蜇丝。多给你来一点点吧。面筋了，面筋呢，都吃一下味道了。看那个也搞一点。腐竹是吗？全都搞一点，可以。好。10块啊。是70啊，一共是70啊。猪头肉也没啦。猪头肉是还有的啊。还有猪头肉啊？对，你要不要？下次来吧。对，为什么我的左眼一直在跳啊？跳财呀！左眼不是左眼跳财吗？是呀。真的假的？骗我的吧，姐？没有。正常吗，妈姐？要辣一点。要辣一点是吧？这个120。筷子可以拿吗？可以，随便拿啊，筷子。筷子就是为你们提供的。没有啊，那个没转给我会。让我把它的把它这样子零后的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干嘛哥？素鸡半个。一根。这一根红肠。一个猪脚。还有什么？一个干豆。再拿点海蜇丝了。海蜇丝。再拿点腐竹。海蜇丝，腐竹是吧？还有嘞？再拿点腐竹，爱吃腐竹是吧？来2个那个。2个藕片。再拿点海带吧。海带是吧？好了吧？再那个猪头肉给我来10块钱。好，稍微等一下啊。先帮你把这些切一下啊。半辣一半不要辣。一半辣一半不要辣。好。猪头肉鼻子行不行？啊？鼻子。可以。可以了。鼻子是活肉嘛？鼻子也是好东西，就都给你吧啊！10块8，算你10块。还有什么？差不多吧。差不多了啊，一共是69啊。哥要买的话，往那边排一下啊。再给我拿个豆角。再拿个豆角，那72啊。对。微信收款72元。一半辣一半不辣啊。味道重一点还淡一点，哥？就正常就行。正常了。
都是不辣的。对，这里面是五香打底口味的啊。这是不辣的啊。微辣了，好，正常的。正常辣是吧？来哥，先给你一袋啊。来哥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你要什么哥？你不能叫猪头肉。猪头肉，哎，那是猪蹄啊，那不是猪头肉。有，随便拿啊。那有的起了吗？嘴就这里。啊，可以吧？嘴掉了，因为是刚出锅的啊。10块钱啊。好。还有什么？就是这个猪蹄是吧？好。好了吧？好了，一共38啊。没零钱是吧？没零钱。没有。好，我帮你去换一下吧，哈。啊，有没有零钱嘛？真的没有。那我帮你去换啊。有吗？有吗？我找你2块嘛。对对对，有吗？来。我那边没有。啊，没事没事啊，那2块钱啊，38块钱嘛啊。有零钱我就给你走了啊。正常卖吗？正常卖。好。我在芜湖看起，看到现在才吃到你的肉。你之前不是来过吗？来过没有买成啊？之前来过没有买成是吧？来了，但今天这是3次。这是第3次，这次才买到。没有我就。那这是我的失误了。对呀。我小孩只有开学在这个锻炼一下找到的。哦。就是那一边吧，不在这里。我一直都在这边，现在在这里了。对，现在一直都在这边啊。完后头人家指着路叫我到这边来。来哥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，拜拜。要什么哥？你要什么？50块钱牛肉。50块钱牛肉，单独办是吧？单独办，这是别人的。这是别人的，帮别人带的是吧？筷子在那边。59可以吗？好。单独办了。好，那我先给你先把这个牛肉先切一下，然后拌行吧？可以。这个牛肉是正常拌吧？正常拌。正常拌啊。这个牛肉不拌可以吧？可以啊，我这里面的所有的东西不拌都可以，除了蔬菜不拌不行啊。牛肉正常拌了啊，哥。好，先给你把牛肉先拌一下啊。那个。来，还要什么哥？再给我切30块钱牛肉吧。这一袋就先给你了，先放这里啊。再切30块钱牛肉是吧？啊？37可以吗？价格都算一起了。还有什么？这个肠。1根。哦，鸭肠是吧？那有10块啊。要哪里？瘦的。这样了啊。我这应该老板能破4的。眼睛要不要？不要。不要就给你去掉了啊。好，10块啊。1根红肠。肥肠1根还是2根啊？2根肥肠，1根，2根啊，大了吧？没事，没事啊，人多是吧？50啊。
了加的蔬菜。蔬菜要什么？海带跟腐竹。多一点还是少一点？少一点了。好了吧？再加点海带。再加点海带。可以了啊。6块。一共是182啊，哥。办的话是正常办吗，哥？正常办了，好。 122元。卡一下子啊。配色。哥，你刚刚是不是没有看到位置啊？找了好久吧？啊，我们之前在那下面，现在往上面一看就能看到了。第一次来吗？第一次是吧？本地的是吧？本地的。反正以后我就天天在这里啊。朋友推荐过来的吧？看抖音过来的。哦，感谢你的支持啊！尝尝味道，天都不抓得到。你看我们这个卤菜香不香？啊，闻的香不香？吃一下就知道。首先闻，对吧？色香味俱全。第一次来就买这么多啊！照顾你生意了。照顾我生意是吧？感谢支持啊！看到那个玲珑路牌子，一看往上面一看就能看到我。妹妹家住这里。哦，来慢点啊，好吃再来，拜拜。要什么姐？一个鸡。鸡24一只啊。还有什么？这就是那个素鸡有没有？有。来一个素鸡。一根素鸡。半根红肠。对。再来点牛肉。要多少牛肉？那就可以了。这一半是吧？嗯。32啊。这还有点素菜。好，要点素菜是吧？对。素菜要什么？那个莴笋来一点，腐竹。莴笋、腐竹。在这个是豆粉呗？对，原丝吗？啊，可以就掉了。可以了是吧？都不要放辣椒啊。都不要放辣椒。一点都不要。5块啊。我是看你视频的。看我视频来的。我看了好久了。哦。这里干的。这打8折。难怪准备100块钱哦。知道我爱现金是吧？本人就好了。我开始看的是好早，他这塞满这里。不要辣是吧？对不对？难怪你准备100块钱给我哦，知道我喜欢红票票是吧？那时候你自己装满了口袋里，对不对？好早的时候。我马上又给他装满哦。一个装满，肯定要装满，这么好的生意啊！他是在芜湖，对，这在我几多年来买哟。我也是在芜湖看起。天天炒的要一共76啊。嗯，好。走，算你75，刚好有25块钱零钱。啊，谢谢。客气了啊。本人比电视还帅呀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别人都说我本人丑。不，你好像瘦了一点啊。啊？瘦了一点。胖了哟，胖了20斤喽。啊，胖了。电视看好像那个。之前130哦，现在150哦。那时候生意极好哦。现在生意也好啊。现在好，不，你越做越好了，是吧？有些人不知道。你要几个吧？不交几个？7个。那是上海啊，大概是的地区啊。上海没去过。不，我是说那里的人到你那里买哦。对。我长这么大都没去过上海。那里的人都叫你去了，不是前2天啊？就是不要什么？不要辣椒，一点辣椒。一点辣椒都不要，别的都。秘制调料要一点的。秘制调料给你了。秘制调料。秘制调料给你放了。好。 。
你住这附近的吧？我爷爷们也还可以啊，代下路嘛，知道吧？不知道，代下路你还不知道？不知道，应该离这里有点距离吧？也不是那么远，还是远一点。3华里。我导向行我就知道了。我都到你店里了。到我店里了。我不知道到那个打了大行。我店里卖完了吧？店里还一点没卖完。还一点点是吧？从我店里过来的是吧？那里没有东西少了。卖完了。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，拜拜。要什么哥？客气了啊，慢点啊。好。要什么？这里这个云丝、海蜇丝、就2份，然后腐竹吧，腐竹是吧？莴笋、70多块钱不藕片，藕片啊。好了啊，稍微等一下啊，11，我先帮你把蔬菜切一下，好吧？还有什么？干豆一个，半个红肠，再拿一点那个鸭鸭肠，够吧拿个？6块。哪个人肥？肥肠细一点的是吧？细一点的。就这个了。对对对，10块。兔肚肉还有吗？还有啊，那是嘴巴。瘦一点的。应该是没有了。哦，还有1块，还有1块啊。拿一点了。瘦一点也是这样的啊，这样啊，也是半瘦半肥的啊，只是说这边稍微瘦一点。12啊，哦不是9块啊。拿2个鸭胗是吧？好嘞，1个2个。好，不要香菜啊。不要香菜是吧？好了是吧？还来一份。还来一份。好。要香菜。那我先给你这一份，先给你吧，好吧？先拌好给你吧。还有一份要香菜是吧？去拿伞了，下雨了，把雨棚打起来。就是不要香菜了。不要香菜，辣点。辣点。到几点了？好，拿好啊，哥，好吃再来啊。好，要什么姐？有一半还是一半啊？这一半啊，12块6，算你12。蔬菜是吧？蔬菜要什么？面筋，还有嘞，腐竹，海带是吧？一点点吧。可以了是吧？蔬菜都是15一斤嘛。17啊。正常磅吗？微了是吧？利息生产17元。看了你几个月的？看了我几个月的视频呢？半年都不止了。那里生意不是蛮好的吗？怎么转这里了？都在那小。最终要回自己的归宿嘛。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要什么姐？猪头肉还有嘞。要哪里？猪头肉。要前面这两。你是怎么？10块啊。对我这里的人还有什么？面筋还有嘞。哪个？腐竹。海带就可以。一点点了。可以了啊。7块啊。好了吗？
总共是17啊，17。拌的话正常拌吧。大家会就想扫小不小张你的，干好远就没去。他刚能到南山，你就进来的赶微信收款17元。我在微信跟你聊那天，你记得吧？我不记得哎。你告诉了我的地点嘛，我是叫你发位置嘛，你不告诉我地址。每次太多了，记不住。南兄，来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要什么啊姐？拿那个猪头肉跟那个猪耳朵。稍微等一下啊，猪头肉这样一点点。好，继续拿。那就这样了啊。对，我想要精一点。要往左边排啊。我知道我两个是一家。哦，两个是一家的是吧？好，7块，好好好。有半个了。17啊。好了吗？红肠。红肠半根还是半根。 29啊。加红枣。加七椒肉，拿个白骨肉，猪火烧肉。微信收款29元。拌的话是正常拌吗？为我代言是吧，姐？是我更代言。啊。我那个打电话现在来的，给你打广告。我是个大锅菜，满张感觉。正常拌了。好，正常拌。不要麻哈。没有麻，我们主要以香辣为主啊，5香打底口味的。现在没有放麻了啊。稍微等一下啊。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要什么啊哥？一个肥肠，一根肥肠，小一点啊。猪头肉没有了。对，还有什么？鸡爪几个？1、2、3，还有来。放个这个肠。要什么啊？看你要什么，猪头肉没有了。还有什么？这个豆干丝。圆丝是吧？还有呢？还有那个腐竹啊。油条包麻子。面筋。也要。再拉件藕片。藕片。油条包麻子。可以了啊，别的不要了啊。油条包麻。8块，32啊一共。拌的话是正常给你拌吗？正常的。好。几点钟出摊呢？3点。3点就出摊了。对。我以为你4点半来，特意等了4点半。哎，4点半，我每次之前我也就4点出摊姐。那早说早点来了，来过来都没有。正常拌吗？辣一点是吧？能吃辣是吧？好。我来一个那个3根红肠就可以了。好，要拌不？我要把它切一下，我不给多少钱啊？10块钱。这个要买猪肉肉下不来买。小孩吃。好。肉肠还有吗？有。稍微等一下，到你了再讲好不好，姐？因为你现在跟我讲，我也不记得啊。不记得了。好。我要买猪肉。来哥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啊，1根啊，不是他的吧？是他的，切好了。好，慢点啊，要什么姐？都不是啊。圆丝。肉肠是哪一种的？哪个是那个？是给你肉汤了吗？这里抓一点吧。这里抓一点是吧？对。还有什么？藕片。藕片随便拿一点就可以了。好了吧？蔬菜好了啦，7块钱啊。海带丝要不再拿一点？海带丝再拿一点，那我等下重新帮你切啊。好，9块钱啊。还有什么？弄点牛肉吧。牛肉要多少钱？大概？大概多少钱？那个1半了。哪个1半？那一个的1半了。这个是吧？这个的1半是吧？好。那个肠呢1半。18啊。红肠1半。肥肠买小包嘛。
这个了，8块啊。好了吗？还有什么吧？不要的，够了。好了是吧？好，40啊，一共。拌的话是正常给你拌吗？正常拌啊。哟，还有肥肠没切的，差点忘了。一起40是吧？对，一起40啊。汽车费40元。怎么盖得上？嗯，可以啊，盖不上我就会给你搞2个了，刚刚好的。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不要我水。